Hello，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我给大家聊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前几天有位朋友，他问我这个刷动力到底有没有用？他觉得他 1.5T 的发动机动力太弱了，然后想去刷一个动力，看能不能提高一点，然后问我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用啊？其实我们修车啊和改装其实是一家人，对吧？只是你做你的事，我做我的事，大家都懂这里面的一点东西，但是刷我肯定不会刷的。但是能懂这里面的东西，我今天就给大家讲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有没有用啊，以免大家花这个冤枉钱。刷动力，大家记住肯定是有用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很多原厂厂家他把这个发动机的实力啊给隐藏了一点的，他不可能全部搞出来让你玩命的造，对吧？万一到时候发动机造坏了，那多不好。所以说它有余量。然后后装的这个程序就有可能会把这个余量给你解除掉，就是把你剩余30%没有爆发出来的动力给你解除封印，是吧？然后你明显就能感觉到这个动力提升了。但是啊，大家记住，不是说每一个车、每一个路上跑的车，不管你自然吸气还是涡轮增压，大家记住，不是说每一个车都适合去刷这些东西啊。你刷不好，你发动机就报废了，而且就算不报废，你那个钱也是白花了，对吧？除非啊，你刷之前有做这个数据测量，比如说你刷之前是多少马力，刷之后是多少马力，是吧？这样有根据你才能有效果，你才要去刷呀，不然你刷完了就是完全就是没有用，其实你自己也感觉不出来。很多人就是，我感觉好像动力是有那么一点好啊，它只是改变了你怎么说呢？改变了你的电脑板里面的记忆。然后你突然一开着，感觉还可以，是吧？感觉油门也变灵敏了，感觉动力怎么样？其实和你原来差不多，只是你自己的心理作用而已。我为什么说有的车子能刷，有的车子不能刷呢？这个就涉及到啊这个厂家的造发动机的一定的实力啊。发动机可能就是厂家自己研发的，但是啊，大家记住，发动机的电脑板这些东西一般都是买的大厂家的，一般都是博世的或者什么德尔福啊、马瑞利啊这些系统。电脑板不会是厂家他自己造的，都是在外面买来的。你的发动机硬件水平不行，那你软件再怎么改，它也改不出什么玩意儿来，知道吧？所以说你要想刷动力，要想有好的效果，你必须要你的发动机硬件比较牛逼，是吧？你的软件才能跟得上。你看我们现在很多那个合资车，比如说最出名的什么宝马的 B48，然后那个奔驰的 M2、274之类的，还有大众的 EA388，这些发动机它都比较成熟，而且发动机本身的技术就比较好，然后再加上软件，这两个东西一结合，它就有很好的效果，然后再加上变速箱啊，那就更牛了，对吧？这个刷程序是有用的。你看它为什么这个它的造新车的时候就有高低功率之分？其实有的个别的发动机里面是一样的，就是软件不一样，就可以通过刷程序的方式来把这个功率搞大，是吧？这些发动机才有刷的价值。然后你不是说我一开个1.0T 的，或者是我开个自然吸气1.5的排量，我去刷，你去刷的真的没什么用的，真的。这个除非像我刚才说的，你刷之前上马力机或者拿什么测试设备来先测一遍，然后你刷完了之后再测，当时测可以啊，测完了如果说有提升，然后你开个2个月你再测，如果说还有效果，那你这个钱就没白花。如果说开2个月之后还不如你以前的话，那你这个钱就绝对白花了，是吧？不是说每个发动机都适合去刷的，对不对？不要去花那个冤枉钱。你1.5的排量，你再怎么刷，你也刷不成2.0T 的。你开着感觉也就那么样。即便你这个动力能增强好多，那么其他的问题也会随之而来的。比如说这个，你1.5T 的刷完动力之后，可能动力好了，油耗又高了，对吧？好多都是轻踩不来重踩，一下就穿出去了。这个也和它的调教程序有关系。比如说开着又爆震啊，又顿挫啊，这些问题随之而来，是吧？厂家原厂那个程序是比较好的。为什么
我说这个1.5啊，这些自然吸气，很多厂家你调了没用啊，你自己想一下嘛，那个开发一个程序要不要钱啊？你这个发动机，比如说你这个1.5某某某品牌的发动机，保有量都没有什么，你让人家花巨资给你调一个程序出来吗？你想嘛，怎么可能？你不像别人大众的 EA398，对吧？别人家不管是这个奥迪还是大众还是斯柯达，别人都在用这个发动机，保有量有多少？别人才会去做这个东西。你车都没有，你是让别人给你做，然后你听着别人说，哎，这个东西能刷能刷能改能改，结果改完了，就是拿着仪器象征性的在你的电脑板上面乱搞了2下，然后说的好听点，有可能有的人直接就给你过了一遍吧，有的人就是插上给你做个演示，然后你的几千块钱就到手了，对吧？比如说人家说5000，然后你讲个价，哎3000，然后再讲个价2500成交，人家就把电脑给你插上就过一遍，就像我们修车一样，拿这个解码器给你插上，然后删一遍故障码 ，OK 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希望大家不要去盲目的刷这个东西啊，因为刷报废了，你的发动机就真的废了。动力不好没关系，深踩一点油门就来了，是不是啊？这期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小徐视频的请帮我点个赞加关注啊！每天我会分享这个很多关于汽车的知识，在我的后台也有很多汽车的知识啊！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